你看着挺好吃啊。真是。哎，给我来一个，给我来一个。来点生菜啊，这油腻的啊，上菜点啊，来一片大腿，哎呦我的天呐！这你别笑，上菜。对呀。你要多来两张吧，来两片肉吧，两片肉。两片肉，好。来个生菜啊，这油腻的啊。来两片肉了啊！哎呦我的天呐！哎呦，真香。还要不要？我这又给我的。哎，行，都给你吧，张嘴。来点生菜。哎呀，都给你了啊！这多呀，嘴张大点啊，大点啊！哎呀，好。真香啊！这边拌面吗？真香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吃吃饭吧。来了。咦，今天选菜呀？咋没肉呢？没有事，就给了，赶紧看。呀，烫，喝点酸奶吧。吃饭，吃饭喝酸奶，吃饭喝酸奶。辣酱吧，老公，你给我拿辣酱，我要吃辣酱。好，拿来好。居然背着我藏肉，看我等发怎么治你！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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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老公，我吃饱了。吃饱了？不吃了，你吃吧。口肉吧，不吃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吃饭。别吃鸡饼啊！我最爱吃鸡饼了。好吃。哎，老公，老公，刚才你还告诉女同学给你打电话，说明天要请你吃饭，问你去不去？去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
好嘞，哎，那地方很早很早，哎，好嘞，哎，好，明天见，哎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吃啥呀？老公，吃饭了。来了。哟，今天咋这么急？昨天都没吃到饭。哎呀，今天还鸡米糕。吃吧。哎，媳妇儿，给我拿点蒜去呗，给我拿点蒜。这不事儿。鸡排，昨天尝的肉，今天尝鸡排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老公，蒜来了。呀，哎呦我的妈！都吃完了。叫你天天出去喝酒，看我今天怎么治治你。老公，吃饭了。哎呀，今天吃精品卷菜呀？哎呦，再吃了。哎，老公，刚给老王打电话说打麻将3缺1，问你去不去？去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，姓谁呀？啊，小红，还有小丽啊。什么？我老王媳妇儿？那我晚上不去了。我媳妇儿在家。行，赶紧再约，赶紧再约。好了，哎。我金饼呢？你都吃我吃啥呀？别着急了，我这不是给你留了烤肉吗？
还专门给你准备了红酒。这还差不多。哎呦我的妈！